我们发现很多电器上都标着负离子字样，比如说这个电吹风上标着负离子中和静电，这个空气净化器上标着去甲醛、雾霾、二手烟，这个风扇上标着负离子带给家人健康，这个美容仪上标着正负离子导入什么的，等等等等。那么所谓的负离子到底怎么回事呢？真的有什么神奇吗？怎么产生的呢？今儿我就跟朋友们分享一个负离子产生的核心部件——负离子发生器。哎，就是它，就是这么个小玩意儿，它就是传说中的负离子发生器，就是刚才咱们看到的那些标着负离子字样的家用电器里边的产生负离子的装置。咱们先看看它上面标了什么，放大一点，首先映入眼帘的就是朋友们非常熟悉的金生阳的品牌 logo， 下边的一串字母数字 H05-N202TS-A， 这个是产品的型号。看到这儿，有朋友就说了，说这个金生阳不是那个生产开关电源的大厂吗？这个东西难道跟开关电源有关系？哎，还真是。其实这个型号只是金生阳生产的众多型号当中的一个而已，比如这个还有这个。为什么说负离子发生器跟开关电源有关系呢？因为它本质上就是一个开关电源加上一个发射极。咋回事呢？咱们还是以这个型号为例，您看到的这个黑色的小方块，它其实就是一个能产生高压的开关电源，这个黑色的比较长的这根线就是所谓的负离子发射极。说到这儿，有朋友就说了，说开头那些家用电器里边那么多神奇的功能，难道靠的就是这么个小玩意儿吗？您还别说，小才是这个负离子发生器最牛叉的地方。我们知道一款开关电源通常情况下都是功率越大个头越大，大功率小体积才是技术的实力的体现。那么对于这个负离子发生器来说呢，它最直接的功率体现其实就在于它产生的负离子的个数。那么负离子真的能有这么神奇吗？哎，它确实能让人产生神清气爽的感觉，就是所谓的提神的作用。但是负离子其实并不稀奇，我们几乎无时不刻的在呼吸着它，浓度不同感觉差异很明显。比如我们在公园散步，公园里的负离子含量就比较高，所以我们深呼吸会有沁人心脾的感觉。那么自然界当中的负离子是怎么产生的呢？不同的地方主要的产生方式也不同，比如说在户外空旷的地方，负离子的来源主要是宇宙射线，而在山里呢，除了宇宙射线之外，还有很多来自矿物的衰变的射线，阿尔法射线、贝塔射线和伽马射线。另外水和空气的摩擦同样会产生大量的负离子，比如我们在瀑布附近或者是雨后，我们都能感觉到空气清新。当然还有打雷和闪电等等。除了自然产生的负离子之外呢，人工制造的负离子主要是通过各种各样的负离子发生器来制造出来的。咱们以这个金生阳的负离子发生器为例，看看它是怎么工作的。简单的说，就是低压的直流电或者交流电，通过这里边一系列的整流、升压、脉冲等电路，升到2000伏左右的直流负高压，然后从这个发射极发射出大量的电子。说到这儿，有朋友就说了，2000伏电压也不算太高啊，咱们家用的电蚊拍不都是2000伏左右吗？难道咱们家用电蚊拍也能产生负离子吗？当然不能。发射电子的条件除了直流负高压形成的强电场之外，还有一个条件就是尖端放电。咱放大一点看这个发射头，咱们可以看到这个头上并不是普通的电线，而是毛刷一样的东西，它比头发丝还要细。其实这个东西呢就是碳纤维，它就是尖端放电的关键所在。这些一根根的碳纤维就是电子的释放端。那到底什么是尖端放电呢？尖端放电其实就在强电场的作用下，物体的尖锐的部分发生的一种放电现象，属于一种电晕放电。我们可以这么理解啊，我们拿这个镊子来说，如果给这个镊子接上2000伏的负高压，此时整个的镊子上边都会聚集着大量的负电荷，也就是说整个的镊子上呢会聚集着大量的自由电子，但是这些电子的密度是不同的，越到尖端自由电子的密度越大，也就更容易游离到空气当中去。所以说这些一根根的纤细的碳纤维就是电子释放的尖端，但是这些电子释放的过程当中呢并没有剧烈的声光电的反应，也就是说如果我们给它接上电之后，我们看不到它有任何变化。那么怎么才能知道它工作没工作呢？咱们今儿就利用这个负离子能净化空气的作用来做一个小实验，咱们亲自见证一下负离子的产生。主要的原理呢就是利用这上边产生的负离子会吸附空气中较大的悬浮物，从而造成那些悬浮物呢互相吸引，最后坠落地面，从而达到净化空气的作用。一个空玻璃瓶，一会儿咱们在里边放上烟雾，一节18650电池，一个开关，两根导线，然后再加上这个负离子发生器，现在咱们就给它接上电。哎，现在线已经接好了，红色接模块的正极，黑色接模块的负极。负离子发生器的发射极呢，通过软木塞的孔接到里边。那咱们先给里边弄点烟雾。哎，现在里边非常浓了，朋友们注意看啊，我现在打开这个开关，朋友们观察里边的变化。
非常快，烟雾就消失了。这就是负离子浓度2000万的效果。当然了，根据不同的场景，这个厂家还可以定制更高的浓度，甚至超过5000万的浓度。但是这种人工产生负离子的方式呢，也有一个弊病，就是它在产生负离子同时也会产生一些臭氧，而臭氧呢是不可避免的副产品，而臭氧的浓度达到一定程度会对人体是有害的。所以对负离子发生器来说，产生的负离子浓度越高越好，产生的臭氧浓度越低越好。当然了，朋友们对此也没有必要过度担心，因为这个东西是有国标的。好，今儿的分享就到这儿，谢谢大家。